他的演讲没有什么大道理，却会给你很大的启发。他的演讲没有什么文绉绉的内容，却会给你很大的成长的力量，因为这都是他亲身经历，一步一脚印走出来的宝贵经验谈。他林雪真老师是国内寿险业的奇葩，现在是星光人寿冯甲营总监，他的名字叫 Number One。 从民国72年进入寿险业至今，不管任职最前线的行销业务或是组织管理经营，都是表现最优秀的。民国77年，他就成为星光人寿最年轻的处经理，从77年到89年，连续12年荣获星光人寿全国处经理竞赛第一名。早已是千万年薪的他，同时也有千万个想要回馈社会的心，因此他热心公益，更是主动积极，而最大的回馈是智慧与经验的薪传。所以他将自己奋斗有成的经验化为千万年薪，创新为善竞争无我等书，并获得热烈回响。如今更将以一系列的有声书方式呈现，透过林老师生动的现身说法，你将听到现今不景气的环境中最景气的声音。